1933年8月27日，东普鲁士。同为一战老兵的阿道夫·希特勒和赫尔曼·威廉·戈林，正在坦能堡战役纪念碑前向陆军元帅保罗·冯·兴登堡致敬。希特勒称，坦能堡战役是一个标志，德国的命运早在1914年就在此决定了。与兴登堡个人而言，近20年前的坦能堡战役是决定他的命运以及第一次世界大战走向的重要事件。